智者不入爱河，铁锅只炖大鹅。我的妈呀，一下子就回家了，这不是大鹅土豆锅粗料，你想要哪个？红酒雪梨白糖柿子。哇，这大盆大鹅炖的嘎嘎香，不吃白来黑龙江。这小哥整的黄羊羊柿子。嗯，红酒雪梨。嗯，哎呀，这个锅粗料咱就是走出了气势，这一盘看看东北美食多实用。嗯，好好吃吗？啊，哥哥你学学吧，他在家里也能吃到啊，哥哥。服务员，这铁锅在哪儿买的？哇哦，一只大猪脚。可以拿点蒜酱吗？嗯，这糯米也好吃，人间美味。嗯，哇，太香了。都是嘎嘎香，不是白来黑龙江，咱这锅好了，可以吃了啊。好嘞，好嘞，大哥。别太溜，面糊的土豆最好吃了。甩甩哥哥，大哥腿，这就是偏爱啊。嗯，太香了，还有点限制我的发挥。救命啊，这个太腻了。嗯，这土豆太香了，哥。两碗米饭，酸菜这么一盖，土豆这么一摆，咱再这么一拐，在我嘴里这么一来，对不起啊，那个押韵的毛病上来了。真舒服呀！干嘛呀？你今天穿这么辣，吃个铁锅炖至于吧？很辣吗？梦中情饭，辣妹老妹儿给你做一个梦中情饭呀！啊，又吃热了，我美吗？吃吧，我美，讨厌。太香了，汤泡饭，灵魂要上来了。哎，我的天哪！你说你碰上我这样的辣妹儿，再请你吃顿铁锅炖，你迷不迷？这东北老娘们自己快，你敢说第二辈跟着迷？东北老娘们油腻这一块儿啊，都给我来东北。咋了？你俩好像是羡慕你们辣妹打嗝打嗝。